弟兄姊妹平安，今天是2022年的10月7号。今天的经文是诗篇66篇第1节到12节，耶利米书第27章第1节到22节，提摩太后书第2章第1节到第7节。今天要跟大家分享的主题是战士。先知、祭司、士师等这样的职务，在以色列历史当中还没有王被设立之前呢，应该是以色列人的领袖。但是在上帝在以色列人的背离上帝真道这样的时候，他们心里刚硬敬拜偶像之后呢，上帝就要先知耶利米来负恶。负恶的意思就是被奴隶，就如同牛被绑在牛车的前面放上那个轭，也如同马被绑在马车的轭。原因当然是因为巴比伦已经兴起，并且在西底家王统治犹大国的时期呢，进入了以色列的境内。根据圣经的记载，当时候有许许多多的假先知，他们总是传递假讯息。圣经说，但如果有任何民族和国家不肯臣服巴比伦王尼布甲尼撒，不肯背负他加在他们脖子上的轭，我就以战争、饥荒和瘟疫惩罚那一国，直到我使尼布甲尼王把那一国完全消灭。至于你们不可听信你们的先知、占卜的、解梦的、算命的和巫师的话。这些人异口同声叫你们不要臣服于巴比伦王，其实他们在欺骗你们，以至于你们被掳，远离家乡。我要放逐你们，你们要被消灭。然而我们看到先知耶利米不但是一位忠心传递上帝的旨意的人，更是成为了示范，试图让犹大国的以色列人能够明白上帝的旨意。为什么上帝要让巴比伦来统治犹大国呢？这是非常困难了解的一件事情。但是上帝要让巴比伦来成为以色列的保护者。为什么？圣经这样告诉我们：我以大能大力创造了大地，以及地上的人类和所有的动物。我要把地交给谁，就交给谁。现在我亲自把这些国家交给我的仆人巴比伦王尼布甲尼撒，由他统治，连野兽也交给他支配。所有的国家都要臣服于他和他的儿子、孙子，直到他的帝国衰败。那时他要服侍列强和列强的大王。就表面上来看，上帝好像是在长他人之气，就是巴比伦。但是事实上，上帝将犹大国交给了一个能够被信任的国家来管理。那当然也是因为上帝的安排，因为他是万王之王。
因为上帝说：“我以大能大力创造了大地以及地上的人类和所有的动物。我要把地交给谁就交给谁。”看起来，就表面上来说，耶利米先知是一位投降主义者。对于大多数的以色列人而言，可能很难以接受，但是这是上帝的旨意，并且先知耶利米自己也预备心要与犹大国的以色列人一同负恶了，因为上帝这样的应许他们。但是无论哪一国肯背负巴比伦王加给他们的恶，肯臣服于他，我就让那一国的国民安居本土，耕种自己的土地。我上主这样宣布了。但是那些假先知、占卜的、解梦的、算命的和巫师们，难道是勇士吗？圣经这样告诉我们：你们不可听信那些劝你们不要向巴比伦王投降的先知们，他们在欺骗你们。上主亲自说过，他并没有差遣他们，而是他们冒充他的名欺骗人。如果你们听信他们，上主就放逐你们，你们和欺骗你们先知们都要灭亡。于是我向祭司和人民转告上主的话说：你们不可听信那些说圣殿的宝物不久就要从巴比伦搬回来的先知们，他们在欺骗你们，你们不要信他们的话，你们要服从巴比伦王才能生存。这城何必成为废墟呢？如果他们是真先知，有我的信息，他们就该向我上主万军的统帅祈求，求我不容许人把留在圣殿、犹大王宫和耶路撒冷的宝物运到巴比伦去。一般我们认为，所谓的忠勇的战士，应该是那种骁勇善战的这种勇士。但是无论是否是骁勇善战，更重要的一点是，他们必须要能够听命，完全的忠心，有正向的影响力。保罗对提莫太说：我儿啊，你要借着基督耶稣所赐的恩典刚强起来。你在许多证人面前从我领受的教导，你也应该交付给你所信任、能够教导别人的人。作为基督耶稣的忠勇战士，你要分担苦难。一个入伍的兵士要争取长官的嘉许，就不能让营外的事物缠绕他。一个赛跑的人在竞赛的时候不遵守规则，就不能得到奖赏。辛勤工作的农夫应该首先享受所收成的谷物。你要思想我所说的话，因为主必定使你领悟一切的事。上帝的勇士，基督的精兵，当然最重要的是要像保罗一样，顺服圣灵的指引，跟随基督的脚中行，而不是以自我为中心。这样的人
所信的根本不是信仰。诗篇66篇第1节到第12节，万民要欢呼颂赞上帝，要歌颂他的荣耀，要向他献赞美之词，要向上帝说：你的作为多么奇妙！你的浩大的能力，仇敌要向你投降。地上万物都要敬拜你，他们要颂赞你，歌颂你的尊名。来吧，来看上帝所做的大事，来看他在人间的奇妙作为。他把海变成陆地，使我们的祖先步行而过。我们在那里因他的作为欢乐。他以大能永远掌权，他的眼睛鉴察万国。叛逆之徒啊，不可自高自大。万民啊，要颂赞我们的上帝，愿颂赞他的声音传遍四方。他保守我们的生命，使我们不至于跌倒。上帝啊，你磨练我们，你考验我们，像银子经过火的熬炼。你使我们掉进罗网，把重担放在我们的背上。你让仇敌践踏我们，你使我们经历洪水与烈火，但现在把我们安置在稳妥的地方。谢谢上帝呼召我们，如同呼召耶利米和保罗和由提摩太一样来服侍你，让我们学习成为一位忠勇的战士，忠心跟随。祷告奉主耶稣基督的名求，阿们。